好，弟弟放手吧，弟弟放手，弟弟笨蛋放手，对。来追豆豆吧，小弟弟快点。你要找弟弟啊？你要刚刚那个车把我们挡住路了，现在能找到我们的车了吧？来，我给你开车门。上吧，一下就蹦上去了，厉害了我。小狗乖乖，小狗乖乖。他喜欢练跑，他跑累了他就下来了。淘气又可爱，小狗乖乖，小狗乖乖，喜欢做什么？和我一起做游戏呀，躲雨。走吧。我跟你说，这边。你跑慢一点，也要等我，走吧。小弟弟他不跟你去啊，豆豆不跟你上去，你放手。小弟弟你放手，放手，我们走了，走了。来，走，我们回去了，小弟弟。豆豆走，我们走了，宝贝儿，走。